视频开始前，先说两个周深的瓜，一个是2月21日将参加央视元宵晚会录制，一个是2月24日将在长沙参加湖南卫视元宵喜乐会直播。大家吃瓜不信瓜，以官宣为主。18日 QQ 音乐官微再次更新了周深小美满的成绩，成功点亮至第10轮，累计获得500万歌曲推广播放量及1000万免费 QQ 音乐 APP 开屏海报展示量。同时有你榜也更新了2024年第7期最终榜单，祝贺周深为热映电影热辣滚烫演唱的热辣陪伴曲小美满以98.52高分登顶有你榜周冠，并创造个人得分新纪录，恭喜周深。小美满2月6日发行歌曲朗朗上口，记忆点很高，加上电影热辣滚烫贴片放了整首歌，各音乐平台的数据都很好，不知道这次的元宵晚会会不会演唱这首歌。无论结果如何，新的一年都让我们伴着暖心治愈的小美满一起继续热辣滚烫的生活，绽放属于自己的人间烟火吧。周深生生不息的音乐旅程完美收官，周深共计贡献了12个精彩舞台，12首音乐作品。谢谢，周深在古巨基面前真的好可爱呀、啊！两人在采访间碰面，单人采访突变双人采访。7首周深、陈楚生《逆光》。那是泪光，那力量，我不想再去抵挡。面对希望，逆着光，感觉爱存在的地方，一直都在我身旁。我以为我能后退，反复证明。大音色流氓一开口，仿佛真的有道光在治愈人心。第8首，周深、孙楠《相见不如怀念》。这首《相见不如怀念》在两人的演绎下直接焕发了新生，周深的声音清澈透亮，天生的天籁之音，而孙楠的嗓音则深情厚重，带有历史的沉淀感，两人的合唱简直是天作之合。第9首，周深、郁可唯《听》。
首歌以同志的视角讲述了一个温馨的故事，周深空灵的童音与他蔚为圆润的声音交织，为歌曲赋予了独特的韵味。第十首周深独唱《易燃易爆炸》，我梦醒爱自我很快就清醒，以我沉睡还以我蹉跎，我自卑爱我纯粹，爱爱我赤裸不避退，看我自弹自唱，爱看我痛心断肠，为我了然爱，为我双眸失神，痛我情深，爱自我眼花笑恨，与我私奔，爱与我作古而臣，怕我含苞待放，还夸我欲盖弥彰。易燃易爆炸，我从来没听到过他唱那么低的音。怕我疯话，还怕我解决不渡火，想我冷眼，还想我轻佻又随便，要我养，觉得这是他打开自己内心的一种方式和一种途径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看到的深深都是很照顾大家，跟大家带来快乐的，但是其实他自己也要去关照自己的时候嘛，看到他打开自己的内心，把自己不管是脆弱的还是不那么想展示的一面，毫无保留的把他搬上了舞台，我觉得这是非常让我敬佩。第十一首周深谭维维异乡人，有许多事之音唱出了漂泊者的心声，让观众不禁为之动容，更让在外打拼的人们感受到了家的温暖。第十二首周深古巨基《泪桥》，知道你也一样不善于表白，想想你的相爱编织的谎言写尽头，几夜落花一样掉了下来，从此我的生命变成了尘埃。古巨基和周深的《泪桥》，一期深情的嗓音和感人的歌词，让人感受到了生活的酸甜苦辣。十二首歌有周深特有的精彩，有他的用心。下个旅程见，更多的支持，更多的期待。